大家好，我是倩妮厨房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金蒜脆皮虾。这是一款将脆皮虾和炸金蒜融合的菜品，极力推荐家庭中使用这种做法。一来菜品的饱满度很好，二来色香味俱佳。之所以这么说，是因为此菜是在避风塘大虾的基础上调整而来的。避风塘原是香港的一个港湾，渔民们喜用蒜泥来烹制虾、蟹等海鲜，后来流行于各酒楼。之后，厨师们还加入了面包屑，变成了金沙大虾。其实我制作的这款菜品算是改良，用的蒜不多。其实用金蒜的目的是增香，过多的蒜容易浪费。饭店中多下来的金蒜基本都丢掉了，很可惜。接下来还是看看是如何制作的吧。这里选用了冷冻大虾，不过并不会待客烹制。原因有二，一来保证油的清洁，一般炸过虾的油都会废掉；二来选用脆皮糊炸虾，会赋予虾肉不一样的口感。先将虾头切去，然后剥去外壳，取出虾肉。取虾肉时，可以把尾部掰开，然后再剥去虾壳，去虾尾。剥下来的虾壳、虾头会单独煎制，熬汤做别的菜。将虾仁清洗，然后在背部开上一刀，去除虾的肠线。接着再清洗，把虾仁中的虾线去干净。把清洗好的虾仁放入厨房纸里吸去水分，准备上浆。上浆用料及原料的配方会放在视频后面及下方，可查阅。加入盐、糖、胡椒粉及牛肉粉，抓拌均匀。再加入干淀粉，调拌均匀，入冰箱静置一下。接下来切蒜泥，先用刀将大蒜拍扁，然后斩成小粒。将切好的蒜粒放入水中清洗两遍，去除蒜素。这一步很关键，因为蒜素有粘性，油炸时会让蒜发黑。不过清洗两遍就够了，否则蒜香都流失掉。另外再配一些葱、青红尖椒，用以增色、增香。接下来调脆皮糊，之前的视频介绍过，可查阅。这里简单的重复一下步骤：碗中打一个蛋清，约20克，筛入低筋面粉、玉米淀粉，加入泡打粉，搅拌均匀，加入水，调成厚糊状。用筷子挑一下，能包裹住筷子即可。此刻倒入油，充分的搅拌到糊中。看看糊的状态，要包裹住筷子，调好后的糊静置一下。下面开始炸金蒜，锅上火，放入冷油。油略热时，倒入蒜粒，慢慢的让油升温。开始火大，没有关系，因为有水分，只要观察气泡就可以。开始的气泡一定较多，较大，这时需要一些耐心。此刻可以用筷子搅拌，防止蒜粒粘锅底。待到锅中气泡变少、变小时，要注意观察颜色，蒜粒由白色变成了浅黄色。现在这种颜色基本上就可以了，因为蒜粒出锅后，颜色还会加深。快速倒出沥油，然后放到厨房纸上吸去多余的油汁。这时的金蒜非常酥香。锅上火，倒入炸过蒜粒的蒜油及干净的色拉油。油温升至150摄氏度，可以用脆糊试一下油温，快速起来即可。看一下这个脆皮糊，马上让虾外部鼓起，饱满而匀称。先略炸定型，等会儿还要复炸。将炸好的脆皮虾修剪一下，准备复炸。准备复炸时，尝一口边角脆糊，非常酥脆，听听声音。复炸油温160摄氏度。主要是利用高温将原料炸脆。炒锅上火，放入少许油，炒香葱、青红椒片。
调味，加入盐、牛肉粉和糖，倒入金蒜，快速炒香，加入炸好的脆皮虾，翻拌均匀即可。一份色、香、味俱佳的菜就做好了，趁热尝一下，听听酥脆的声音。如果你喜欢，就赶快点赞、订阅，未来还有好多菜品等着你。看看这虾是多么的圆润、饱满。放了一段时间，虾还是那么酥脆。看看金蒜，也是嘎嘎的酥。